一，纵然知道生活不会这么轻易，但我希望你在我的未来里，余生都是你。早安。二，我不知道下一辈子是否还能遇见你，所以我今生才会那么努力把最好的给你。早安。三，世上最幸福的事莫过于他在闹，你在笑，如此温暖一生，平凡而不平庸。早安。四，吵过，闹过，疯狂过，却从来没有后悔过。我们越来越笃定的相信，天长地久也不久。早安。五，我会一直在，纵使寂寞开成海，我会一直爱，即使风景都尘埃。早安。六，很想和你拥有一个很长很长的未来，很想和你得到所有人的祝福，很想陪你走完你的一生，彼此温暖，互不辜负。早安。七，从晨昏到日暮，从清贫到富足，从少年到老迈，从相遇到余生，总是和你十指相扣，只此一人再不分开。早安。八，我不曾出现在你悲怆绝望的过去，但我想陪你一个光彩夺目的未来。早安。九，即使我拥有了整个世界，我还是不会满足，除非让我拥有你，并且能给我一个和你在一起的角落。早安。神，希望当爱情褪去激情的外表，回归平淡的真神，我们还能握着彼此的手一直走下去，白头到老。早安。十一，如果有一天我们结婚了，我只希望那是因为爱情，我想和你走到最后，相濡以沫，携手终身。我怀着这样的想法和你在一起，为了的花甲之年依然有句我爱你。早安。十二，你在我身边也好，在天边也罢，想到世界的角落有一个你，觉得整个世界也变得温柔安定了。顾城。十三，尽管没有深情的告白，也没有诚挚的诺言，但在顺其自然中，我们就成为了彼此的唯一。余生漫漫，我愿与你风雨中执手，平淡中偕老。早安。十四，希望以后和你的生活温柔有趣，不必太激烈，三餐四季不必太匆忙，毕竟我有一生的时间要和你浪费。早安。十五，遇到对的人之后，眼角眉梢都是你，四面八方都是你，上天入地都是你，成也是你，败也是你。早安。十六，最理想的婚姻大概是我在闹，他在笑，最初喜欢于样貌，然后却沉溺于才情，最后折服在于三观。我崇拜他像个英雄，他宠爱我像个孩子。早安。十七，我之前没有爱过别人，你是第一个，我怕我做的不好，让你觉得爱情不过如此。早安。十八，你要敢把以后的幸福都跟我身上赌，我就敢活了命陪你到最后，不让你输。早安。十九，梦想不多，兜里有糖，肚里有墨，手里有活，卡里有钱，未来有你。早安。二十，我能想到最浪漫的事，就是和你一起慢慢变老，直到我们老的哪儿也去不了，你还依然把我当成手心里的宝。早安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